绕，酒店挂于山壁，夜晚一片华灯初上。万万没想到，中国江西竟然隐藏着这样一处神仙小镇，美轮美奂，仿佛天空之城，让人流连忘返。它就是耗资26亿打造的上饶望仙谷。整个古镇隐匿在两山之间，黄墙黑瓦，小桥黑瀑融为一体，缥缈的云雾缭绕山间，仿若进入仙境一般。一经面世，迅速吸引了众多人的目光。望仙谷的建筑巧夺天工，独特别致，一间间客房挂在110米高的悬崖上，犹如生长在山体上的鸟巢。推开门窗，不仅可以俯瞰整个古镇，还可以远眺险峻的山脊，就像一幅水墨丹青画呈现在你眼前。住在这里，才真正体会到什么叫做开门见山。尤其是夜幕降临时刻，万家灯火绚烂多彩，金碧辉煌，让人以为穿越回了古代，场景久久不能忘怀。不仅如此，望仙谷还筑有宗祠、戏台、寺庙等古建筑，承载着丰富的文化内涵，甚至还打造了超大的人工瀑布群。一眼望去，瀑布飞泻而下，恍惚间还以为是天上的银河倾泻下来。在望仙谷，与山野为邻，与星月相伴，远离喧嚣浮躁，尽享闲云野鹤般的生活，令人心旷神怡，拍案叫绝。上饶望仙谷，美得醉了人间，为如此神奇又美妙的神仙之地点赞。